两年举办一次的台湾小姐选拔活动，迄今已迈向第23年了。为拔擢热心公益的优质台湾女青年，树立台湾优良女性的典范，共同宣扬台湾的美姿美仪、爱无国界的世界观。台湾小姐选拔大会主任委员潘逢清说，当选的台湾小姐在国内协助配合驻政府一起推广台湾观光、慈善公益、关怀弱势、农渔业产品、美食、美景及台湾各业界在时衣、住、行、娱、乐的宣传、行销，还可代表台湾参加国际的选美赛事、出国比赛，为台湾积极争取荣耀，并做好柔性的国民外交。据了解，2023第12届台湾小姐选拔初赛2023年9月10日下午2点在台中朝港城国际美食馆宴会厅璀璨登场，圆满顺利，评选出入围复选才艺赛名单。经专业精英的10位初赛评审评选，佳丽们的自选服、礼服、中英母语自我介绍，以总分高到低选出16位入围，晋级复赛2位候补。2023第12届台湾小姐选拔大会副会长林品生，本身是康熙健康事业股份有限公司的经营者，闲余时喜欢量子诗墨，同时也担任中华雾峰林家工保帝国艺术中心总会理事长兼总会院长，有艺术策展的经验，从零到有，也将业务扩展从国内到国外，以自己产业及艺术美学坚持做好，做到圆满。林品生指出，如同他支持台湾小姐选拔连续三届的活动成为最主要的赞助商一样，已从第10到第12届台湾小姐选拔相互的产业合作，出钱出力，尽心尽力，不改初衷。林品生说，他看到这次来报名参赛佳丽们的履历，每位佳丽除了外在美丽，他相信佳丽们学历、身材、内涵会让嘉宾们以及社会经验与充满期待，也会像上届的台姐一样出色又出众，尤其能入围的台姐透过专业的培训改造，光上国际级的美姿美仪培训课程，就让人值回这一生，重新打造个人形象及优雅的仪态，自信谈吐舞台魅力，从素人蜕变成台湾小姐。说起来容易，但做起来真的不容易，不但要具有韧性、耐力、坚持力，这是台姐最棒的优点，也是让自己迈向崭新人生更上一层楼，让自己身份升等又升职，绝对是件美不胜收、受益良多的好事。林品生说，上届的台姐冠军洛烟，第二名王韵雅，第三名林嘉兰即将代表台湾到世界参加全球国际小姐的比赛，为国争光，秉持着柔性的外交，将来在国际赛事上获得好的佳绩，请大家为他们鼓励加油。林品生也预祝这届台湾小姐选拔赛程圆满成功，让每位参赛者都能为自己争取入围的好成绩，大放异彩，将来还能出国比赛，为国争光。记者邹志忠报道。